你是不是也被长期反复的咳嗽折磨的苦不堪言？千万别不当回事儿啊，小心拖成慢性支气管炎。这是一位慢性支气管炎患者的肺部 CT 图像，我们可以看到两肺是支气管管壁增厚，支气管管腔狭窄呈轨道针。支气管损伤呢，会让我们的呼吸道变得格外的敏感，特别是最近啊，大风天气，空气污染严重，还有春季花粉、柳絮等过敏源增多，加上呢气温多变，咳嗽容易反反复复，一咳起来就没完没了，晚上咳到睡不着觉，咳久了还会出现喘息、胸闷。那出现上述症状呢，也别慌，积极用药治疗是关键。可以经过辩证后啊，试试虫草川贝膏，其中的虫草发酵菌粉源自天然虫草，可以补肺养肺、止咳平喘、降低气道的高敏感、提高免疫力。同时呢，还搭配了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，清肺止咳。无论是慢性支气管炎引起的反复咳嗽，还是久咳虚喘，经辩证后都可以用它。而且呢，它不含有麻黄碱等成瘾性的成分，安全性高，可以在家里面备上几盒。咳嗽超过3周啊，真的不是小事儿。早发现、早治疗，配合科学的方法，才能够尽快的摆脱咳嗽的困扰，守护肺部的健康。您记住了吗？